Hello， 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！今天来到了我们这个弹射世界的代抽环节。哎呀，今天推出了一个新角色，那就是我们的这个光炮啊。目前有一趴几率可以抽，那自由的子弹，无论在什么队伍都可以打工。然后在这个竞速的啊，第一次、第二次呢，都是最优级，所以能抽的朋友呢，还是可以把它用到手。当然在半周年的时候会有抄的券，那也可以把它抄得出来，所以这次可以考虑丢个一两百抽，如果没有的话，那就是抽下面的警察，因为后面知道警察池呢不会进抄的，所以警察池可能会比较需要先抽。 OK， 那我们这边的话，第一位是黑丸大大，那他的话是优先每日单抽，有偿必中，再开始十连。好，那现在代抽可能会卡一点，我们就先抽抽看，先单抽试一下。黑丸，你汤你啊，不行嘞，抽不了嘞，哇！紧接着是我们的有偿必得，这次的必得呢，它没有额外的 up， 所以每一个单抽，每个常驻角都有机会中。哦，所以目前的常驻有二十四只，六排，24/1，所以有5%的几率，4%。光炮跟火狼哪个比较重要？我觉得光炮比较重要。来了，第一个十连，那他这次的话是额外转彩哦。黑丸要毕业喽，看好喽。4%的几率，这个是新角吗？哦，不是。菲利亚。我刚没有看到彩的，所以代表还有一只歌。必得，哇！哇，费龙，风乃跟费龙，如果都中的话，我觉得还不错，可以帮你省五星结晶。虽然你都有，你该不会满了吧？我帮你看一下，你该不会满了吧？哇，你怎么有800万？100，哭啊！有套台就有机会，左边，下面都没东西，哇，中次了。之后会有两只四星，可能大家要考虑要不要抽了，像是天狗啊，还有下一次会推出的一个黑色的这左边这么多不去踩。OK， 两只跳台都馒头，然后第三十，三金。怎么这么多哈修啊？来了！碰到！中了，还好很多。光炮，是吧？哇！巴雷塔，恭喜欧文，太快了！但我们的十连还没有结束。好，结束了，自由了，怎么样？这么欧，我觉得不要抽了，留到下一次。不要说什么不动，停 ，stop， 这游戏很停下来。好了哈，欧文，不动了哈。好了，今天来到我们最后一位的代抽，是我们这个打断你鼻梁，这次准备非常多的石头。啊，那因为今天伺服器有点卡，所以我们尽量在这边赶快抽一抽。来了，中间，嗨，碰到，哇哦！等一下，是他怎么是开战车？
会社的水獭。等一下，这只是什么时候出的、啊？哦，儿子那次，难怪我跟他不熟。有歪到一个，就是西尾风角色那期。跳台，跳台，跳台，跳台！哇，中间两个，下面，呜，必中！哎，倒会，性别对了，很大。看到下面那一条就心安了一下，哇，跳的好多、哦！哎呀，又按右边啊！二十超没掉，来三十，这么多下输输啊！跳台来了，吃一个，哇，这么多，中神速，哇，很像，没关系，我们全都要。杀神速先来，神速先来。哇！有了！这次性别要对！我没有叫你，对不起。好吧，偶尔让他放他出来一下啦，不然他很孤单的。哦，干！怎么？哎、欸，我第一次看到有三颗战电镜来了！哇，哦哟，直接往下坠！地，靠背，冷静点，冷静点，不是自由的大丸，聊天室在那边乱刷，你们害大丸的包包进来了啦，靠背啊！来了，又有一个，呼！哇，不是欸，这个怎么这么歪啊？好了，下个十连，欸，现在每一个十连都有五星哦，有点强。光炮，光炮，跳台，跳台！啊！帮你省600，来，直接给他600。还有，还有，帮你省600。哇，下面没东西。有了，哎，他还故意慢动作，真的很哭腰哎、欸！啊，倒了，那我们换出来吧，那只能再换出来。但600真的是很。不想，真的很不想。决定没按错，巴雷塔啊，太神啦！哒哒哒哒哒哒哒，啊，还是啊，哎呀！自由の弾丸は今やあんたの。不行啦，也不能这样子，我都按下去了。不行不行，你这个石头要扣着，扣着，还有很多词。你是不是有把那个、啊、突破素材礼包都扣过？挚友的子弹都会飞去的。いや、違うな。どこまでだって、自由の弾丸飛んでいくさ。太神了。